Hello， 大家好，我是 Salser， 非常高兴呢，又在这边跟大家聊聊天。今天我们延续之前的话题，继续来跟各位聊聊我在2025年3月精彩的日本行程。好的，我们前面呢已经透过好几期节目跟大家逐渐的铺陈我们在行前的准备工作。因为呢，我们这一次行程决定的非常的短促啊，所以呢，我们是在这个出发前4天才订好机票跟酒店啊，所以我们准备的紧锣密鼓。但是因为呢，毕竟我的经验丰富，所以这个也难不倒我的。那么今天呢，开始进入我们正式行程的第一天，也就是3月23日礼拜天。好的，这一天的行程呢，相当的紧凑，因为一早呢，我们就得很早的起床了。本来呢，我前一天晚上我的闹钟是调4点40分的，为什么要调那么早呢？因为我们是8点在小港机场搭的飞机。那各位想一想嘛，你8点的飞机是不是6点要到？6点要到，你是不是5点要从台南出发啊？因为假设有点堵车还是什么的，那你是不是4点半多就得醒来了？虽然说我们前一天已经收好行李了，但是呢，我们还是把闹钟调4点40分。结果啊，哎呀，毕竟虽然说人有了年纪了，但是多少呢，心里面还是很期待这次的行程啊，就是日文叫做 Toki Toki 啊。所以呢，我睡到4点10分就自然醒了。各位不要忘了，我们前一天可是12点半多才睡的，所以呢，没有靠闹钟我们就自然醒了。那干脆呢，赶快起来整理一下。其实啊，我们虽然前天已经有把行李给收好了，但是呢，在最后的整顿当中，也是发现，还是有些东西想要带的啊，有些有的没的，可以来这个搬有运无一下。最后呢，我们还是把这个行李的重量控制的非常完美，因为我家自己就有买磅秤啊，我的登机行李呢刚好是7公斤，托运呢刚好是23多一点点，甚至呢，我们为了要保险起见，因为这个时候春天啊，我们常说春天后母心啊，春天后母兵啊。就是说，春天它的季节的温度变化是很可怕的所以我们还是带了一些御寒的衣物啊。那甚至呢，我还带了围巾，不过后来发现，根本都用不到。不过没关系，我们这种东西呢，宁可多带，不要少带。结果就这样7搞8搞，本来想说应该5点左右可以出门，没有，我们拖到5点快半才出门。造成这样子的 delay 还有个原因啦，是因为我们在出门前想到，我应该抓一些影片放在笔电上面，到时候搭飞机无聊的时候可以看。后来发现这样做是错的，因为我抓了这么多支汽车相关的影片，打算打发时间嘛，结果根本就没有看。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很多时候你是不方便用笔电的，尤其在飞机上面比方说你在起飞降落的时候你不能用笔电嘛，对不对？然后呢，你在吃饭的时候你也不能用笔电啊，因为你没有空间啊，你的桌板就被占满了。我会建议各位如果要带影片出去的话，你灌在手机里面至少你可以用的时间会比较多一些。好的，结果呢，我们大概就是5点20分出门，那个时候天还是全黑的。不过呢，虽然我这样算一算，我前一天睡不到4个小时，精神饱满啊，果然呢，还是有一颗年轻的心啊。途中呢，我们就先去便利商店买个饭团，边开车边吃。而高速公路非常的配合，完全是一路顺畅的。我们6点抵达了高速公路的终点，也就是我大概在高速公路全程大概只有半个小时而已。先跟各位讲，我可没有超速根据 Google 地图的显示导航呢，这个时间是差不多的，6点10分就到小港机场。那么到了小港机场呢，我们之前就有规划过，我们没有要去停那种什么这个停车优惠的地方啊什么。一方面我没有信用卡，二方面我发现其他外面的民间的停车的业者也没有比较便宜啦，便宜的呢你也停不到，所以干脆就去停小港国际机场，反正它一天上限就是240块钱，而且也确实我们回来之后呢，总共停了6天，就是1440块钱。好的，然后呢，这个地方除了这个费用收费的合理之外呢，还有什么？其实还蛮好停车的。我呢就顺利找到一个边角的位置啊，非常的好认。这个地方呢也不太会有人过来，旁边还有个监视录影器，刚刚好，车子停在这边最安心了。只是一个缺点这是一个边边的角落，它没有什么手推车我是跑到很远的地方去拿那个手推车呢，才可以把我的行李给弄上去。接着我们就进到了机场大厅。其实我在此前上一次用小港机场可能是15年前了，那时候我还常常往返于台北跟北京当中，偶尔我会从高雄飞香港，然后香港转机到北京去。但是呢，我真的已经很久没来了，所以小港机场里面的样貌稍微有点模糊了然后我就看了一下，它的1楼的设计还不错虽然那个时候我进去机场的时候只有6点多一点那么机场的1楼是入境大厅，那他们那边有个全家便利商店已经开门了，然后旁边还有个星巴克，星巴克当然还没开始营业1楼基本上没有什么人不管是这个大厅里面或是外面的车流都非常的少。然后呢，接着我就搭了个电梯搭了电梯呢，很明显那个3楼那个门一打开，哐！
完全是个不同的世界。哇，3楼人潮汹涌，但是呢，这个人潮汹涌比起各位你去什么桃园国际机场啊什么的啊，那个差多了啦。我跟你讲。高雄啊，毕竟南部相亲嘛，你有听过说南部相亲跑去北部搭飞机的吗？你有听过北部相亲跑来南部搭飞机的吗？基本上不太会这样做。所以呢，高雄机场虽然1楼跟3楼人潮差很多，但是其实比起这个桃园机场，哎呀，这个小 case 啊。之前我去桃园机场搭飞机的时候，哇塞，真的是有遇过那种人山人海。高雄这边不至于到水泄不通啊，只是它跟1楼的人潮的差距是很明显的。然后另外一个可以跟各位聊一聊是高雄机场它的行李秤呢，在门口有2个，非常的好找。那我再称了一下，发现没有问题啊，行李都没有什么超重啊。那我想说，好吧，那我就赶紧去摆 check in 啊。这边要跟各位讲啊，我们虽然说了，在这个登机时间前的40-50分钟，你的 check in 柜台才会关闭哦。但是各位真的，你不要随便压到最后一刻的时间再去 check in， 为什么呢？因为早 check in 可以早挑选位置啊，对不对？结果呢，人算不如天算啊。我看了一下，排队的人还不少嘛，想说那我就边排队边整理一下行李好了，因为我觉得背包这种东西还是放到托运行李里面去了，不然一般那个 check in 的柜台他会看到你的这随身行李有一个登机箱，有个背包呢，他可能就会要求你要怎样怎样，有的没的，避免这些麻烦这些困扰。结果本来想说我前面的排队那么多嘛，我边排队边整理个行李，尤其我们要把背包这种东西塞到行李箱里面去的时候，稍微要去压挤一下。结果没想到刚好有个地勤人员就在我前面跟我说，哎呀，那个我们后面那边加开了一个柜台，你们可以过去后面那边，然后就把我们全部给带过去了。哎呀，真糟糕。所以变成说我在 check in 的时候，我是边 check in 边塞我的行李。这为什么会造成问题呢？因为我通常喜欢拍照嘛，所以我会要求他给我安排一个靠窗的座位这是没有错的。但是我忘了跟他提出2个要求。第一个就是我希望可以在最后一排，因为最后一排你可以把椅背往后倒嘛，这是一个嘛，或者是紧急出口前面的位置，那么脚步的空间就比较宽裕。第二个是什么呢？第二个就是更重要的是，我忘了跟他讲要朝向背光的那一面，因为呢，他后来就给我了一个当然不是最后一排，也不是最前面那一排的位置啊，这个就算了。更重要的是，他给我一个朝东边的位置。那我们早上嘛，太阳从东边升起，所以我这个位置要拍照，反光的很厉害啊。这个跟大家讲一下，如果你喜欢拍照的话，当然晚上你就不用靠窗了晚上靠窗你基本上拍不到什么东西。但是如果你白天靠窗的话呢，记得要背向太阳不然你会很晒，而且很难拍。好了，那么我这一次搭的是华航。那华航这一次我在高雄 check in 呢，他对行李是这样的托运行李当然要过磅嘛，然后呢，登机行李他也要求要过磅，而且呢还是绑了一个标签。但是其实啦，坦白说，你如果真的登机行李超重的话，其实还是有办法处理的，这个大家心照不宣。那么很顺利的拿到了机票之后呢，我就看了一下，反正我很久没来小港机场嘛，把小港机场稍微逛了一下，毕竟这个机场也不算是很大。如果说今天你要我把羽田机场、成田机场全部逛一圈，那个可能要1-2个小时吧。小港机场3楼你把它走一圈大概就10分钟吧。然后稍微看了一下，结果呢什么不看，就看着这个台湾银行跟兆丰银行的换钱的柜台，心里面想，我这一次的钱好像还带的不是很够啊。旁边正好有一个邮局的提款机，那我再加码个2万块台币吧，再来换个日币啊，就刚好换了一个有趣的数字，88000块所以我这一次呢带足了一大笔的现金，准备去日本好好贡献当地的经济。当然我先跟各位讲，我的一大笔现金，因为我是个穷人啊，所以一大笔现金对我来讲应该说这一大笔现金对一般人来讲可能就是一小笔现金，但对我来讲是个天文数字啦。接着呢我就这样子准备再晃了一下，发现其实小港机场的3楼有一间周氏虾卷，蛮妙的。我第一次看到周氏虾卷会在机场这边开店啊，它的价格呢大概是外面的 1.5 倍，那我觉得这个都合理啊。你在出发之前还可以享受个道地的美食，台湾的小吃，我觉得这是不错的当然对我这种穷人来讲，我是消费不起的。然后呢，接着我就赶快进去做安检了。那安检一样因为毕竟是南部嘛，所以人不是很多，安检的速度相当的快。结果因为我的东西太多了，他要求要把电池啦、笔电啊、什么金属制品全部都另外摆出来。我在这个安检的这个篮子前面待了很久，果然就被盯上了。很快呢，我过 X 光机，他就你不用过你叫我做全身的扫描，那种2只手打开那种扫描。当然我本身也没有带什么违禁品什么，3两下就过关了其实也没差。然后呢，我们在护照查验的这个地方，他就叫我们就自助通关因为其实我很不喜欢用自助通关，我觉得护照上面还是要盖个出境的章比较好玩可惜呢，这个小港机场他就要求全部都去自助通关。那自助通关其实也蛮快的，一下就搞定了。
接着呢，出了证照查验啊，叫护照查验，不是证照查验啊，那个地方之后呢，就到了登机岛这边啊。那这边呢，我算是比较熟悉了。哦哟，这边的装潢其实都没什么变化，它就是个拱门，然后上面有霓虹灯，这样子跑来跑去的。然后小港机场其实不大，它就是分左右两边的登机岛而已。那我就反正有时间嘛，我就两边都这样子转了一下，发现其实免税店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多啊，选择还算是蛮多了，甚至还有一间应该说两间了，两边各有一间哦，还有这专门卖玩具的。卖乐高啊，卖什么 Tomica， 这些车子都有。当然了，我已经过了这些就是买这种玩具车、买这种模型车的年纪了，稍微看了一看。那因为我提早到登机口这边而且机上的人不是很多，因为我们大概问了一下 check in 的时候的地勤，他说这班班机大概坐7-8成满而已啊。然后我发现，登机口对面香港机场这边设计的不错，它有桌椅可以坐着，好，可以处理一些公务啊，或者趴着睡觉。所以我们在这边呢，稍微简单开了一下直播，交代一下我们今天早上的行程。然后呢，登机的时间稍微比预期的晚了一点点，只是因为人只有7-8成满，所以行李呢其实不难放。而且我们这一次去日本的飞机呢是载体客机，但是没关系，是 A321neo 算是新的机种啊。虽然说整个是载体客机小了一点点，但是至少每个人都有个人的萤幕可以玩，而且呢里面有很多不同类型的节目，像我有看到什么赛车节目啦，还有这个日剧的电影版啦，甚至还有冰雪奇缘啊，相当的有意思。另外一个值得一提的是它的这个飞行地图相当的妙，它是 3D 的，互动性相当的强，你甚至还可以模拟驾驶舱看出去的景象，左边看出的景象，右边看出的景象。当然了，驾驶舱的这个景象呢，左右边的这个景象在起飞降落的时候是被关闭起来，但是至少你在起飞的平稳的过程当中可以看到的高度仪在变化，这个东西相当的有意思只是比较可惜的，像我讲，我在 check in 的时候忘了告诉他我要背向阳光的那一边的靠窗的味道，所以呢，一登机就是一起飞没多久不好意思，阳光就直接射进来了，的确是还蛮热的。好在啦，我前面坐的应该是一个日本的樱花妹她没有把椅背往后倒她基本上一路都在睡觉。好吧，这样子我算是脚步的空间也算不错，就来看看电视节目。那么起飞到了平稳之后呢，很快就来送餐了我相信各位在搭飞机最期待就是吃飞机餐。那么这一趟去日本吃的飞机餐是什么呢？毕竟大家是华航嘛，所以吃东西肯定不会太差了。这一次呢，吃的是算是早餐标准的餐饮。那么选择就是一牛一猪，那因为我不能吃牛，所以我就选择了猪肉它是猪肉饭配菜脯豆腐，还有海带鸭胸，当然还有经典的面包加奶油，以及饮料的选择，还有一块这个红茶雪饼那这个红茶雪饼蛮好玩的，它这红茶雪饼是跟这个所谓的吉伊卡哇联名好像叫吉伊卡哇这种东西我不是很懂然后它的纸杯，因为我跟他要了一个雪碧加冰块，它纸杯还是跟皮卡丘联名的，华航还真是会做生意为什么会知道这个吉伊卡哇呢？因为我后面有小朋友拿到那个饼干说吉伊卡哇我才知道原来这东西叫吉伊卡哇。因为好像高雄有那个展览我也都没有去啦，对这种东西我的这个研究不是很多那在这个高空上吃这种餐点呢，的确还蛮好吃的，而且非常的享受。可惜的就是外面太阳光直射进来有点热，而且各位要了解像我这样子靠窗把窗户打开那个紫外线是很强的。那个飞机的驾驶舱里面，你说那个不能贴隔热纸吗？还真不行。所以那个飞机的机长那个都要做一些防晒那防晒油要涂好涂满的。那当然我们在乘客来讲，我也是尽量把窗户稍微遮挡了一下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可惜外面的云彩这样子，一方面反光不好拍，二方面什么呢？我们这一趟这样子飞去日本的路上基本上都是雾霾啦雾霾蛮明显的，所以云彩的变化非常的单调，不像我们去年2024年5月去的时候那云彩变化很多，还可以看到云海什么的，这次基本上没有看到些什么啦。好吧，那既然外面也没什么好看的，吃完饭之后呢，我们就稍微用了一下电脑，赶紧再来补眠一下。只是因为我们的窗户没有关起来，所以呢这个睡眠的品质也不是很好，但是至少有睡有差啦。睡醒了之后稍微再晃了一下稍微再发愣了一下，准备飞机就要降落在成田机场。那成田机场呢，我大概已经20多年快要30年没有去过了。究竟成田机场现在有什么有趣的变化呢？还有什么有趣的故事呢？没错，敬请各位期待我们下期节目继续跟各位聊聊我在2025年3月精彩的日本行程，希望大家不要错过咯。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节目内容，非常感谢各位收听，也希望大家去支持我们其他精彩的节目。我是 Celsius， 我们下午再聊咯，拜拜。